请讲师慈悲，前道一躬，坤道一躬。讲师好，讲师好，各位前请坐下。安定菩提，国语叫做红尘主体，啊那台语咧，安定红尘菩提，菩提，听闻各位先生大家，咱即马所度的世间是啥物世间？叫做红尘的世间。啊，啥物叫做菩提？觉悟，叫做觉，叫做觉悟。那么，这个主题是讲，咱们如何在这世人在这个红尘的世界，这个花花的世界，这个空寂的世界，这个有情的世界，达到开悟，达到觉悟。咱若无提，咱敢就讲悟，就是因为咱一提，咱才去讲觉悟。假使讲，我今日若无看病，感觉我今日若无看病，感觉随心。唔咧，我今日若无看病，慢慢食药诶，就是因为咱来到世间来练习来练来，才要来讲来到这个世间咱来感悟。所以咱要感悟，唔是在外口的世界，咱要感悟爱在这个红尘的世界。啊，
但是这个风景的世界是一个魔法的世界，是一个充满着欲望、充满着诱惑、充满着艰苦的世界。要讲无简单的，咱要学好较简单也是，看较简单。看较简单。但是咱要卖较简单也是要讲无较简单，卖较简单。所以今日咱要达到感悟，达到开悟，真正来有功夫呢。所以风云菩提就讲，我要如何在这个世间来感悟修道？知影讲，我要来修道，我要来学道，我会感悟。较早咱人教较好还是无教较好？教。你也看，咱规身躯拢共的。这个师傅感觉无？感觉。耳仔跟你什么感？听觉。听觉。目睭跟你什么感？视。跟你视觉。啊，嘴咧，跟你味觉咧。啊，鼻仔咧。嗅。跟你嗅觉咧。啊，身躯跟你什么觉？跟你触觉。触觉。所以咱身躯若足一个所在无迄个感。安讲好，好诶。啊，当然，咱咧讲课无，一个孙仔徛咧三年车仔细台靠面阿妈骹，咱有排着？捌。啊，高中时阵，因迄个孙仔着惊着，我阿妈你较无感觉，你看，无感觉就跌落去。所以其实咱就爱有迄个感，有迄个感悟，有迄个感性。你看咱规身躯拢感。咱是有做好用的，这个手若无比较，这个手歹用啊。但管意思，咱人生来到世间若是卖卖艺术，咱就我去应用咱的本性，我去应用。咱会卖卖，咱会卖是，咱会做一寡做错。所以咱若感悟，就亲像日头光灿烂，互咱知影路要哪行。咱若是卖卖，就亲像行入黑暗的所在，咱毋知要哪行。甚至会滑倒也毋知影，甚至会去落地也毋知影，这叫做危险。所以咱人生来到这个世界，卖叫做危险。所以咱若感悟，目睭国境非常光明，光明代表啥？代表平安。光明代表平安的。好，咱即摆来继续咱开始本题。好。到尾呢，咱老师甲咱讲一段话。我当时啊，老师捌来到这个世间做过人，做过回想，嘛知影今世间的感觉。即讲老师伊就过来时，人嘛做过啊，回想嘛做过啊，但是伊知影今世间的感觉，咱唔再同人做人艰苦，够艰苦。啊，这个为什么？老师要讲艰苦，就是要我知影，我知影苦，我要如何来了苦，这就是感悟呢。我为什么今仔无是遮艰苦？就是因为我过去无补习，哪呢我要补习？我今日为什么会入道轮回？就是我过去无修，所以我今仔感悟呢。所以咱对讲老师伊捌做过人嘛，捌做过回想。伊知影咱做人的艰苦，就是要互咱去了解人世间的艰苦，去体会。所以咱老实讲，我死在天堂，嘛知影天堂的逍遥。伊现在已经升到做任何是天堂的逍遥，伊知影天堂够快乐够逍遥。咱做讲老师嘛捌落过地府，嘛知影地府的可怜。这个正经的所在叫做地府。这个病院的所在，叫做地府呢，叫做地监呢。迄种的艰苦，咱若无经过迄个，若无去病院去住院过，去互药，去互杀，若无去迄个正经的国家，咱毋知什么叫做艰苦。所以咱咱坐车平平安安、快快乐乐、安安稳稳才行上去，这是何等的幸福。所以咱老师讲，伊捌落过地府，知影地府的可怜。安那呢？咱到底是要去天堂，还是去地府？一念饭，一念茶，安怎？
天落地海，一念无咧，摩天就天堂。所以天堂地狱在咱一念之间嘅，在咱一念之间嘅。所以咱这讲老师无忍心咱众生流言，方便苦海。有在咱前面讲苦海方便嘛对不对？真正咧，方便就是一个苦海，苦海在方便嘅当中，伊无忍心，咱用这个方便安尼流动生死苦海偌久啊？老汉。过去佛甲你讲，咱来到世间所来落在四大海底里了。那有影？我来到世间所来落在四大海底里了，安那呢？迄大世间逐工讲个老佛仔，老万几年来，咱轮生生世世咧轮回，嘛捌做动物，嘛捌做人，所留个大世看法，咱毋知影。迄个苦海啊，迄个苦亲像海较大海。较深，安尼有苦。所以伊无忍心那个沉沦落去，为着四生着较四生着轮回艰苦，伊才发誓愿度众生，搁介护方便。咱过去看过个任务，本来替本单人啊，搁安怎？为着要完成任务，搁再做安怎？搁再护。伊无离天堂，伊无离西方天堂咧享受，伊甘愿要过来方便即个所在要度化众生，就是希望咱有一天转去天堂逍遥快乐，安尼尔。所以离天堂享受伊无限，伊甘愿过来出世做人，要来度化咱人之嘛，希望咱每一个人之嘛，咱转去天堂，迄就是一个世界。迄叫做自心意愿，伊个心是慈悲的，伊个愿力是慈悲的，伊是不忍心等啊！哦，伊无忍心咱逐个搁再在这个在这个苦海当中，伫咧轮回，伫咧流言，毋知能倒转。所以必须要人甲咱指点，甲咱指导，甲咱指示，人生的路要咱行，就是要人感悟。咱若感悟人生的路要哪行，咱思维在咧。咱今日行到几路，行到一条修行路。这条修行路是感悟人咧行的，袂歹人比我咧行。所以咱大家都行入菩提这条路，叫做人间出行。咱来讲方便菩提。嘅意义甲内容是啥物？到底方便菩提这四字，伊到底伊嘅意义、伊嘅内容到底是咧讲啥？咱依着教化菩萨来甲咱讲实话。伊讲要出世就爱修入世，什么叫做出世？出世毋是讲我离开这个社会，离开这个家庭，离开这个世界，迄叫做出世，毋是。就是讲伊嘅心已经解脱啦，伊嘅心已经感悟啊。所以这个出世是讲咱人嘅心。我的心虽然在这个方便当中，毋过我的心已经解脱啦，感悟啊。但是要出世就爱先入世，什么叫做入世？就是来到这个方便世间。听人，咱等下敢是爱出门，对这个出去。啊，为什么咱等下要对这个门出去？啊，拄有心入来无？啊，拄有心入门。咱若无心入门，要咱等下出门。咱若无心入世，要咱感悟。所以过去诸佛菩萨拢在这个世间感悟的呢。任何的菩萨仙佛都共款。所以咱今日要出世，就爱心入世，在这个花花的世界，才能活暖。来这个花花的世界，修行、学道。达到迄个出世，到出世，所以方便虽然误入了，这个方便的世界虽然讲是一个不大道的所在，但是就是因为方便的大道而造就往出往复古的一条的必经之路。咱们知影，这个世间是非常的大道，非常的无清净。
纷纷扰扰，历经万端，精明团队，有诈骗的，有抢劫的，有杀人的，这个世间非常的污染。但是就是因为这方面的污染，造就咱要往这个佛国一条必经之路。咱要往佛国，一定要对世间路这条路。佛国，咱要通往佛国，一定要对世间方便这条路。所以，所有人拢来到这个世间降世，然后伫这个世间，达到恢复到转到佛国，这是安尼呢？毋是讲我去佛国的一条路，就是去真正的世界路，拢总共款伫这个世界。看是啥人是悲哀，看啥人是感冒，安尼尔。所以呢，咱毋通去人讲，咱毋通去人讲，这个世界听到我无爱传，但是我传，咱人要来到这个世界。大家学道，大家修道，大家消业，大家健康平平，安尼到尾才能转到咱一条佛国这条路。因此呢，咱毋通去量方便的物质到无难，到无难，来到世间到难到。人生不如意之事十之八九都无难，但是咱毋通去量，咱去量，无可比这个世界更较好啦。嘛无比这个世界更较富有啊！所以所有人拢在这个世间咧生存，所以咱好好把握在方便的日子。伊甲你讲好好把握在方便的日子。咱来到世间100岁、加100岁，你个在呢，在方便的日子，好好透过人生这段过程，好好修炼咱人的。世间无个比结束较好个，所以功德较好还是钱财较好？功德啊，功德功德较好。你先读人讲的，真正诶。所以啊，先要甲你讲，是功德较好还是钱财较好？功德较好。是内德较好，还是外口的钱财较好？培养咱人。好好锻炼火候，真正的火候在世间里面，咱拢是想要练的。先生太太，咱的后生祖囝，像儿子们、爸老母啊、爸仔囝，迄拢是要练火候呢。所以人甲人之间做伙就是要练，嘛咱一个人爱练啦，爱练。你啊看，物件会汤买会好食。一定爱透尾蛋，透尾蛋，火为定，火为煎，火为煮，这是汤的。所以咱人爱透过火的，但讲火候，爱以火来思考。我感觉讲，我大家拢煮炖煮菜，但是啊，你啊，火啊平下嘞，菜炒的，迄汤就出来，像咱若练到有这个味口，这个火候香的，这个方面就当达到尊敬、尊重。所以咱人爱好啊锻炼这个火候，爱好。情况。其实哦，这个叫做家啦。为什么？就要哪防止保护啊，保护出去。啊，所以讲无就是这讲就来。穿裙。安尼因为大家讲世间的万物好是通，拢毋是咧教化众生的事情。咱看到万物咯，万物你看日到尾一天透早日头出来，暗时啊月出来，一天过去啊。伊叫啥？人生无常。今日看到火咧开，看到火咧烧，咱就知影啥？人生短暂，火无百年，人无千年好。咱看到生老病死，看到生离死别，心诸怀苦，这个是要甲你教化，要让你去体会世间的道理。
所以后来咱本书有讲过，咱来全心发展，去关照世间一切万物，就是咧甲你教导去去理解。咱来讲这个万空观，迄个甲你教导呢，讲天也讲地也讲，人生渺渺在其中。天地129600年，到尾嘛变空的。有啥物有生有灭，迄叫做空。照见五蕴皆空，人生渺渺在其中。咱人在这个天地当中非常渺小，非常的关键。日也空，月也空，光身西对为时空。日透早就透出来，到尾暗日头就什么月就出来。但是伊是为了什么人要甲咱照？伊就讲空，日甲天地若空，日甲月嘛是空。伊对天地到日，对天地就我开始讲来讲啊。田也空，地也空，换了多少资源？你要想，一枯田来看，换偌济主人过啊！这人无知啊，搁换子孙，搁去看换了偌济主人咯。一个江山你要看，江山换几个交代，4字就有啦，换别人啊。你用体会上，世间一切万物拢是咧甲你教导，互咱知影人生是关键的。世间一切都是空的物件，金也空，银也空，死了好全在手中。金银都嘛是空的，咱100岁年后迄一天，咱再转去，自小的挂一个手，一个手指安怎？到一个钱的。早袂转去呢？咱一世人咱拍拼到安尼，到食老来，到尾就早袂转去。咱人若无修行，到尾就是双手空空。车也讲，主也讲，方圆路向不相同。今日我有先生，我有太太，我有子女，我有啥物，到尾啊嘛是空。方圆路向不相同，袂拄着。伊惊伊的，伊惊伊，我惊我的。人生就是安尼，雕朝夕，无朝东，人生犹如草木，采花芳，采你百尾心里头，斗苦，倒着辛苦一条空。透早往西，到尾暗嘛往东，人生亲像采花芳，啥物上无用，芳仔上无用。到处去采花，一世人一等人当中有够无用。等候采你百尾心里来。做你做成啊，什么人体？主人体，倒着辛苦一条空。所以人生到尾就承受，面芳做你了后，到尾一条空。无修行，到尾是一条空。一直有修，一直讲；一直无修，一直空。按老修咧，咱修偌济，咱去偌济。咱做偌济，咱去偌济呢？即种咱早会转去的物件，别人甲咱摕袂走呢，咱拢咱袂着。所以讲，为什么咱讲咱爱修道，咱爱修行，咱爱成功，咱爱成就，咱爱大，就是希望到尾毋茫一条的空，毋茫一条的空。所以咱人生互伊较辛苦袂要紧，到尾来加减。有修过，有做过，安尼较袂讲人生到尾拢无去靠啥物做转去，人生往回来到世间真是袂啊。所以，义中来讲，世间万物就是讲甲咱教化的一件事情。所以万空观就是讲来甲咱教化。希望咱对这个空的当中去体会啥物叫做真，去体会啥物叫做真呢？唯有咱的自就是真，若无，世间一切都是假。
第二，咱来看讲方庭菩提的内涵是啥物？过去的上祖讲一句话，咱人因为即个涂骹来跋倒，嘛是因为即个涂骹来爬起。离开即个涂骹来爬起，无有即个道理啊！涂骹打讲伫即个所在跋倒，要伫几条边个？好，涂骹伫遐跋倒啦，打讲我定无要跋倒，我要表演者。看唔对啦。涂骹伫即个所在跋倒，就爱伫即个所在爬来爬。是。无可能讲伫遮跋倒，啊伫遐爬起来，哪有可能？无可能。对于讲往爬，搁爬遐去啊，毋过共款嘛是即爬爬。即句话是咧讲啥？咱伫即个方便来练习，咱就爱伫即个方便来按摩。真正诶，咱来到世间练习，咱就爱来到，咱今仔有学道有修道，咱爱透过即个世间方便来按摩。就亲像讲，我伫即个佛堂来跋倒，我爱伫即个佛堂当中去爬起来。无可能讲我伫佛堂跋倒，到我迄个大路遐爬起来，毋是佛道理。即句话就是讲安尼。离开咱个身体丢佛，嘛无有即个道理啊。所以咱的自心就是佛，咱的心就是佛哦。离开咱个心，向外去求佛，永远求无佛。为什么？咱的心就是佛。所以，人人该有心，人该可以修道。所以，咱若愈为什么讲咱修道修心呢？就讲咱家己的心是无好，到尾啊变啊，伊会成佛。为什么？咱的心叫做佛，自心就是自佛啦。我心自有佛，自佛是真佛哦。自若无佛心，何处求真佛？我心自有佛，自佛是真佛。这个微妙佛，这个济公外佛，这个人脉高佛，这个佛敢是真诶？敢是真诶？代表。敢是？代表呀。这个佛呀佛呢？这个佛呀佛，这个形象佛，那是真正佛，真正佛就是无量无相。咱的心体成就的呢，透过迄个形象的佛，变化到咱自身的佛。在哪？向外口求的佛，拢是假佛，唯有咱自身的佛才是真正的佛。所以古人讲求世间出世间，求一心了一心，求生死了生死。咱来求这个方便的世间来出世间，咱来叫着这个方便的世间达到出世哦，达到安乐。这个求世间出世间。就一心了一心，透过这个身躯来了我过去身躯所得的罪过。所以咱这身躯为什么爱去行功念经，爱去度人救人，就是要消咱过去的罪孽。爱去身躯呢？若无去身躯，咱无法去行功念经呢。但是因为过去世轮回来，咱这身躯来做偌济罪过错。即世嘛爱透过即身躯，即个身躯来行功念经，来消咱的冤孽，叫做救一心了一心，救生死了生死。即个身躯有生死，但是叫即个身躯有生死的身躯来超脱咱的生死。咱要超生了死，爱搁去身躯呢？但是即身躯嘛有生死啊。但是，若无叫着这个身躯的生死，咱要如何消化生死？咱讲照变是非就是安尼。所以世间的命运就是有生灭有生死，但是有生灭有生死，这是假，但是咱来叫着假来了脱这个生死，这叫做方庭菩提意涵。方庭世间是假。但是咱嘛爱照方便的世界来讲哦，来解透。所以假嘛做好用的，
只要咱无接触境，咱嘛无离开境，咱嘛无啥，嘛无背受这个境，咱来应用境去应用。所以佛法在世间不离世间法，真正的佛法在世间，咱所看到的物件，万事万物万法都是佛法。所以叫做佛法在世间啊，不离世间法，无离开咱在世间要互感冒的。为什么圣人先佛伊看到物件就会感冒？咱无法度，咱的地位无同。所以佛法在世间不离世间法，离开这个世间要感冒无可能。亲像啥呢？亲像咱要从土的身躯抽迄个土角，无可能。真正的佛法在这个世间，可能啥？可能咱去感冒，可能咱去体会。咱看到啥？看到这朵花，伊来去开2、3工，去写原来人生是底下的。释迦牟尼佛看到生老病死尔，伊感冒呢？伊把伊的甘愿放弃，要去行修行路呢？所以生老病死叫做啥？叫做佛法。可是咱看到话的生老病死，咱共款会感冒。所以这要靠啥？爱靠学道，爱靠研究主义，爱靠开发地位，慢慢把咱的地位开发出来。咱就啥？咱就得听，咱就感冒。咱来讲方正菩提助力助力，若要做歹嘛吼，毋免啥物助力。若要做好，一定要有好的环境。咱今日在这个风云世间，要达到感冒，必须要靠外来力量、外来的因缘助缘来甲咱帮忙。人讲助咱一臂之力，因为我无够力啊，我无够力来叫别人来甲咱帮忙，这个助力甲助缘。咱来看下，比如一条证据啊，一条树也好，一条豆也好，一条番麦也好。咱永远甲放伫仓库，你看这敢会发现？敢会？袂吼？为什么伊要助缘呢？伊搁放一担、放一百担、放一千担，咱讲千年经济呢，伊都袂发现。但是有一天，你甲摕起啥，甲踮伫土骹，会安怎？伊就会富裕呢？为什么？伊有助缘啊！伊记着阳光，伊记着水分，伊记着土的助缘，到尾会富缘。所以啊，看这条经济，外口的一条经济就安尼，无讲咱内在的经济，咱内在的佛祖，咱内在的道种道变怎来靠助缘。今日为什么要开班？要叫做助缘，不是透过服装的普教，透过咱互相的学习。互相的研究，要助缘，要帮助咱开启咱人的智慧，要帮助咱咱请咱感冒，要叫做助缘，互咱内在道的经济会当富裕。伊若无，虽然阮都在咱人辛苦，但是拢无助缘，伊袂当成为道果啊，袂当成为道果。这条方面，伊明明咱的生方面，毋过永远放伫仓库，要甲伊点落。伊嘛是一条番麦，但是只要甲点落，伊看伊的生活者需要助缘啊。咱讲一丛草就好，拢无落雨的时阵，所有的草啊都发袂起很少。若就时阵雨了，咱会感觉讲，好，草啊哪好哪济。为什么？伊得着雨的滋润，伊得着助缘，这丛草啊袂好紧。甚至迄草啊，你若甲用迄棒啊甲扛起来，是发袂起来。但是咱若甲捡起来，马上就发。为什么？伊得着啥？伊得着助缘，伊发不紧啊。所以咱今日嘛共款啊，咱要在这个风云当中，要达到生，达到感冒，达到解脱，一定要透过啥？
外来的力量，外口的作用。所以马祖作为上师，他这个怀用上师是讲伊咧对话啊。这个马祖作为上师嘛，伊做爱坐相的，做爱坐相。怀用上师还着了后，伊就伫咧边仔咧一个针啊，伊咧磨，伊咧磨啊。马祖作为上师，伊看到这个怀用上师伊咧磨针啊。感觉奇怪，怎么还有磨呢？伊讲你磨怎么要创啥？我磨怎么要做正？有无？啥物？怎么敢能做正？没。我到尾我无伊个。伊讲，我要做，我要磨怎么要做正？伊讲啊，怎么是要咱磨做正的？要咱磨做修正？伊讲无法度啊！啊，那呢你有啥物要坐啥？啊，我坐上就是要辛苦啊，安尼哦。啊，我无怎么袂当修正，啊，你坐上就当辛苦嘛。听起来我较清楚啊，对哦。怎啊都无袂修正，啊，那呢我坐上要哪辛苦嘞？伊甲讲要安怎辛苦？甲讲一句话，讲心地含思想有则修改。如果咱人心地有足侪政治，包含足侪政治啊，有着因缘，有着水的滋润，到尾也不灵，也不灵。有着啊，有着因缘啊，所以咱人心地的政治，所以伊透过咱人内面有道的政治，有福的政治，咱内心有道的政治，有福的政治，透过咱外口的作用，咱讲经说法，透过发悟，咱讲发悟。听经闻法，就是用咧落雨，咧甲你滋润，有则色界面，面嚟啊，也不明。所以，咱求到迄天，民主意志就叫人不明呢。啊，这个都无够，来透过开班宣传，慢慢，一直滋润，到尾咱的道德，咱的道的政治慢慢的普遍，慢慢成长，到尾成道果。你要看，这条天，什么时阵互咱写在书？秋天。是不是辛苦细细哦，到现在辛苦细细，你搁吹按住啊？注意啊！注意，咱洗去咱人的垃圾，水，咱透过水甲咱洗的时阵，互咱的身躯会清爽、会清凉。但是咱今日来听道理，受到法律的滋润，互咱的内在非常的清净，非常的清凉，到这感觉。有一个的心灵甲咱洗过，互咱的心要清净啊。所以咱讲法律来叫做啥？初中，这个欢喜呢，听道理敢会欢喜？这个欢喜比什么欢喜更较好？你准备资料敢会讲讲？真正准备资料较艰苦，但是咧准备资料艰苦，毋过含咱自己前面咧分享，会欢喜过，欢喜。咱问，我就不好啦。咱问咱问不好。今天顶干面就是讲咧准备，顶干面就是讲咧希望咧。所以话，咱透过法律的滋润，咱到尾会欢喜，内心会欢。若讲欢喜充满，你想欢喜够好个？所以讲，若讲心地含思想有约束界面，咱人的心就亲像心地，咱人的心就是枯残。有道的政治，有福的政治，但是需要最难的滋润，到尾才会不一样。
上师就需要助缘啊，何况咱人的一句话就是开满呢。迄人的精气、人的智慧有够，但是无紧。咱的智慧较无好，咱的精气较无好，咱慢慢学，慢慢修。到尾无卖共款啊，到尾无共款啊，所以咱需要因缘啊，咱需要因缘来甲恁帮忙，来甲恁帮助。所以咱嘛有转呢，人班咧开，这个班开落就是嘛，希望大家咱来到这个所在受福光的保障。所以咱人啊，如有咧笑，会安怎？较光呢？咱若去迄个酒场啦，还是迄个教场咧笑，遐嘛咧笑呢？遐道场呢？这间叫做啥物堂？天人圣堂，佛堂。佛堂从来都拢佛堂，这叫佛堂啊。啊，若是教经遐人，迄间叫做啥？教经叫啊，拢啥？咱有啥物环境造成相关的人？来到佛堂研究，就你到尾会成佛人。咱是教经咧学佛教到尾会成啊？教贵，成教贵。环境有重要，所以讲为什么讲咱咧互囡仔放去好的学校？你互去好的学校，就讲有好的环境去甲帮忙，来教导，甲管理处啊。所以讲伊爱好好啊减少人员，咱讲爱少年，就是讲有这个作用。比如啊，一块冰角，要互伊还去。要哪还去？这不简单的，然后甲放入冷冻，甲袂还呢？啊，若甲退出来，还你接触的空气是温度慢慢变啊，慢慢变。所以这个冰角伊要互伊凉去，爱靠啥？靠助念，靠咱人的心就亲像这个冰角。袂当好好啊发挥的功能，即个冰角敢若冷尔，要发挥其他的功能也无多。但是呢，讲袂食如寒水结冰，有着乱世治冰自食以还水。所以咱每一个人啊，袂是袂卖亲像寒天迄个水到尾会当结冰。咱台湾都无讲多热的。迄人外国拢结冰呢，迄个冰是啥？啥物结？是水结。可是人日头到春天的时阵，日头慢慢出来，有月的时阵，伊冰会自息，足自然伊会哪？伊会还去，到尾来变水。哦，咱水的功能就这样呢，会当泡咖啡，会当泡茶，会当煮饭，会当煮菜煮饭，会当灌溉洗身躯。迄个功能有侪无？咱人嘛共款，咱的心人甲换甲醒啊，迄个功能偌侪了，知影做人，知影修道，知影成功，知影入体，知影人友好朋友，知影人帮助别人，迄个功能就足侪啊。但是当咱人袂卖的时阵，就是有即个冰角，就是忍，就是一个个。咱退休，就好了安尼。所以咱要发挥咱人的自性的功能，就是要靠啥？当伊一人觉醒觉悟的时阵，真正咧发挥咱人的自性功能时阵。所以众生未成以心结，咱的自性也未成，就是心结条的，亲像即个冰结冰，毋过有时间达到开悟的时阵，当悟的时阵，咱的心自息以归性，咱的心就会听自性，对不对啊？你若无咱家己做家己，无咧听自性的话，所以你来看，当咱感悟的时阵，当咱觉醒的时阵，讲以自性良心做事呢，拢以咱人自性良心来做事。
虽然人，来到世间要达到觉醒按摩解脱，一定要透过啥？靠外口的助力甲助缘。来，咱来讲天道普渡缘。咱到天道处的本门安怎？大开悠远悠远快快快快。像这个普渡，就是门开足大，毋是开个细窗啊哦。你要看为什么到我联考的时阵，学生过来10万人，你一笔台内有几个？无偌济人呢？为什么？伊个有一个门槛呢？有一个门槛，分数无够，要进入大家的门无法度。你就去，分数无够就去读另外一个学校。天道普渡，所以叫做普遍平等，你叫做本门大开悠远快乐。所以今日就是有天道普渡因缘，咱今日学校慢慢注意经验，咱坐伫遮，大家互相学习，互相研究，这叫做普渡因缘。今日若是讲单纯读书，敢若一个人尔，你要看，敢有？所以讲，今日上天就是要互咱今日大家会当来感悟觉醒，爱透过普渡。你若无法度，互大家拢有机会。你若无敢若伊有机会，敢若伊有机会，我无机会，伊也无机会，你也看，要做达到普渡。所以，始终来讲，我天道应文开普渡，创类有分真含量。天道应文开普渡，创类有分，聪明的、有聪明、有智慧的人，还是较愚钝的、较无知的人，拢多包容。你有手也好，无手也好，你是一个老人也好，是一个歹志也好，唔歹志也好，你是一个好人，还是善良人也好，拢讲真包容。拢上天拢无人气啊，咱才都有机会，都有机会。所以讲讲，北方天道开班，北方是选动用，北方是调回工。到北方天的时阵，就是道大开普渡，正是北方天的时阵，北方节的时阵。到北方是要选动用。咱拢知影，即马新闻上介热的是啥物？选举啊，选举。所以选举就是国家要选动员啊，选总统、选议长、选县市长、选县议员、市员，种种就是要选国家，要选动员，要为百姓、为国家来服务啊。4年选袂干，变到第4年。甚至佫伫咧命来变钱呢。但是北方是选动员，上天大开普渡，到我这个时阵，就是要选动员。什么叫做动员？要选会当代替选员替天行道啦。咱自卫拢是啊，咱自卫就是讲上天的动员，会晓替天来讲话，会当替天来行道。